在实验室。其实这个名字不太苟同。什么实验室呢？料理冒险实验室。料理冒险，因为它是一个冒险。好，不是怪怪，因为我们是一个很正常的食材，一点都不怪。好，那我们就料理冒险实验室直接现场改名。对，好，那你介绍一下你的食材吧。就是有去那个金针山嘛，刚好盛产金针。那我去的时候，除了看了美丽的风景，新鲜的金针叫针简单，金针的针针金针嘛，然后有准备的蛋，就这样子，好简单的针。两个食材就够了，所以我的食材就是给那些新手的好朋友们，因为这叫创意料理嘛，所以我的创意就是真简单。好，真的蛮简单的。对，我的叫做金针花佐瑞士棒蛋糕料理，听起来就是一个真不简单的。那你的比例呢？真不准。对啊，就随意。我们就是比较随意的嘛。啊，真的是有实验的精神，因为他这是他的处女作，他就献给了金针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。好吃到说不出话啦！再一块，还有听到它咔咔的声音，哇，有哎，蛮新鲜，饼干，那中间感觉有放鹅啊，是吗？有鹅的感觉啊，什么鹅啊的香味，完全没有金针花的味道。你可以试真的棒，要沾奶油，哦，要沾哦，这个鲜奶油很香，沾鲜奶油会很好吃，鲜奶油有鲜奶的味道，好好吃。最喜欢的第四名是谁？珍珠脆。那你的第三名是？这个，他们两个都有副品。怎么副品？就是这个太硬，然后这个有一点点太软，没有金针的味道了。这个东西我爱吃，但是又有一点点太硬。第二名？第二名叫它真简单。对。好，那你的第一名就是蛋糕。你为什么觉得它是最好吃？它的金针味道最浓吗？不是，是很酥。好的，抖音一样，咬下去的时候，它整个嘴巴就会弹起来，被炸飞的感觉。真美味鲜，很清淡清爽，然后金针味很浓。这个叫做真简单，是用炸的。你也试看。哇，好吃。真的吗？喜欢了。有啊，这里面还有玉米。对，它就是那种色香味俱全，然后给料又比较丰富。不简单，不简单。叫真酥脆，它也可以叫真肠不漏，你看吧。真肠不漏啊，它有一点，刚开始吃觉得好像也没什么味道。越咬越好吃，咬。真肠不漏，跟你想象的不一样。要沾奶油一起，就有点像甜点。对啊，就是甜点呢。可是要多吃一点，像这个一样，比较好，品尝不出味道。如果就金针本身的话，尝到那个金针味道最浓郁的，啊，如果以最喜欢来讲是这个，真简单。那第二名呢？第二名是这个，第三名是这个，然后最后一名是这个，不然不能比较，它是甜点。
蹲鲜美，这叫蹲鲜美吗？非常健康，然后有点麻油的味道，然后香香的，然后但是还蛮清淡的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我想吃蓝色的，我是要去漱个口。好公平公正哦，好专业。感觉会蛮下饭的，还有蛋啊，还有金针，然后跟玉米，感觉是一个很适合在那个金针山上面有的料理。他说我们可以去开店啊。好硬，有点太硬了，反而吃不到金针，有一点都是淀粉的感觉。这感觉最吸引我，蛮香的，但吃不出来有金针。皮是酥的，但里面感觉可以再甜蜜一点，跟金针一点，然后可能加一个果酱，比如蓝莓啊，或是什么。第四名这个，第三。这个，所以第一名是真美味，它分别是不同人。那我猜猜看，好，那个是你做的，然后这个是妈咪，这个是妈咪，这个是二姐。这一道真的很像我们的料理吗？很像。第一名到第四名是谁做的？我觉得蛮明显的。真的吗？真的是你做的，这两个是你做的。Oh no！ 啊，那时候吃这个的时候，我也想说应该是妈妈的，但是有你的味道，但是我又觉得怎么可能？以你的功力，不可能把这个炸成这个样子。那你想知道哪些是谁做的吗？这分别是不同人做的，对。这个是这两个应该是你妈做的、啊，这个也是啊，你只有做这个。错，差一点，是这三个是。他做的，这个是我做的。